咱们和完的面做成这个小剂子啊，然后咱们醒一个小时之后就可以做饼了啊。然后拍饼，给它从头压到尾。好嘞，然后给它擀开，上下擀开，可以了，再上下，上下给它擀薄，上下擀薄，擀出去，擀边沿擀出去，对，不需要它有多立正，你说我必须得齐齐刷刷的，用不着。好了，可以了。这是烫面的啊，来看怎么抓啊。两个手抓住两边，你抓两边，手拿起来，然后中指出去，往回勾，大拇指掐住。中指出去，不对啊，来，大拇指掐着这个面，大拇指掐住，现在大拇指掐住，好，大拇指掐住，好，中指出去勾，好，大拇指往回掐，你大拇指掐哪儿了？掐哪儿了？对，你大拇指掐褶呀，看掐褶，褶掐褶，对不对？这就是烙完饼的效果，层次特别好，薄透薄透的，看这小碎层。燕子现在有个副业是卖衣服，艾特在下边了啊，燕子美衣一号店，老铁们可以关注一下，感谢支持。